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石涛评述。那在我们这么多期的节目当中呢，特别是到了今年呢，我一直有个说法，就是说，大家最好，就是大家应该没得选择的去抛弃中共，因为在共产党体制之下，你去这么做去那么做呢，几乎没有任何余地了，到头来一定会被党的体制所制裁。被共产党的体制制裁，你今天胡锦涛、温家宝、李克强，你是谁都没问题。你今天的这种气势呢，是苍天赐予的，对吧？我相信你们谁也没有底下说给王立军给你200块钱，你踹一脚去，不可能，不可能，对吧？王立军踹了一脚，给你们踹出了希望，踹出了阳光。踹出了从未有过的实权，把江泽民该煮蛤蟆汤的、该这个该那个的，您都能办。在这个背景之下，您要想明白，没有王立军这一下，这一切都没有；而王立军这一下呢，没人说清楚。而在过去那么多时间里，温家宝当在为党服务45年啊。这么长时间里，你一直不能把自己的腰板伸直，为什么呢？是有别人得烟抽，对吧？江泽民，北京老太太话，老不死，老不正经的东西。这老不正经的东西，他是上来就是踩着六四的血。99年迫害法轮功，以这样的血债把你们所有的人圈在里头，然后后面又玩诡计。垂帘听政10年，而他一切的一切的做法呢，不也是利用党的名义吗？不也就是利用党的体制吗？不也就是这样的体制之下，才能会使这样的东西做成了不是东西的事儿，没错吧？所以我就想提醒你，提醒胡哥也好啊，怎么样也好，你要明白，你如果还在这个体制之下玩，还是这个体制之下玩，30年河东，30年河西。就像我说薄熙来一样，你今天把薄熙来干下去了，当年薄熙来也曾经下去过，文革的时候他被在监狱里待6年呢。当初文革的时候他也玩过命的，要不然怎么叫要不玩命怎么会啐他爹呢？啐他爹是为了自己上位，没上去折菜了。但是文革之后，然后扭过脸来，他处心积虑，无论又去靠他爹，怎么去把这官弄下来，反正他就又弄成了。那又30年，30年河东，30年河西。今年呢，怎么也没想过，让自己的左膀右背，左一刀右一斧，给自个儿开了膛了，给自个儿开了膛了呢，让胡锦涛你呢，渔翁得利了，没错吧？我想说的意思，胡哥，你不能够浪费今天天赐良机。再浪费天赐良机的话，上次是薄熙来的左膀右臂，王立军给自己左一刀右一斧。那如果你在今天共产党体制之下还维护这个体制的话，我相信就对于如果在后面的时间里你持续这么走下去的话，就不是给自个儿开膛的事儿了。怎么回事？咱不知道，中国的史学泰斗叫做余英时，他也写了一篇文章，他的标题直接就说，如果不能够有大动作的话，胡锦涛、温家宝、习近平、李克强很可能死无葬身之地。你看，死无葬身之地比左一刀右一斧还难看，文章题目这么讲的。原标题说，余英时讲中共政权转移的困难，而在最大的困难，余英时里在文章直接说，胡锦涛、温家宝、习近平、李克强很可能死无葬身之地。上来他提到说，胡温10年，今年到期，马上要在下半年召开18大，这18大就是要完成权力的转移问题，如果平稳地把权力转交过去，那当然是中共局面就很稳定。可是我们知道，
中共对稳定是非常不安的，所以才有维稳这个制度的说法。史学家一句话比涛哥说的清楚多了，涛哥这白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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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半天，人家说的多清楚，中共对稳定极不安心，极非常不安，所以要维稳。完了，他紧接着讲说，因为贫富不均的关系，跟共产党的人掌握着企业，个个成为亿万富翁，老百姓却越来越穷，有着直接相关的原因。中国这样富裕，可是最穷的农民和失业的人非常多，贫富差距，说贫富差距过大。什么叫贫富差距过大？我觉得这个词儿在中国已经不适用了。老百姓的穷，营造了今天当官最高层的少数家族的富裕，他们的穷是为他们的富裕做打基础和付出的，就这么点事儿。他说，正是这样的贫富不均，才造成了整个社会的不安。他说的比较直接了。紧接着讲说，正是因为这种情况，所以大家都有危机感，而这个危机感在中共统治内部却非常的严重，所以才会提到能否和平的转移权力就成为了极其关键的问题。而作为薄熙来的案子呢，我们现在知道根本不是一个简简单单的杀人刑事案。中共官方呢最近一再发言说十八大会如期举行，因为外面已经有很多人传说，因为薄熙来的案子不容易摆平，所以一时间是不能够解决的，今年秋天十八大未必能够成行。那他就提到呢，这就取决于夏天北戴河会议的结果。紧接着他讲说，真正十八大的问题，权力移交的问题在于红二代的问题，就是太子党的问题。他说，最近北京大学的钱理群教授有一篇文章专讲红卫兵复活然后掌握权力的问题，像薄熙来就等于是早期的红卫兵，现在他想夺权，而采取的就是当年红卫兵的方式。所以大家不知道什么叫文化大革命，你就重复一下这个薄熙来在重庆的唱红打黑，基本就是这个概念。这篇文章里呢，余英时呢首先提到唱红的概念，他说薄熙来所谓的唱红，无外乎就是当初文化大革命时期呢有一个口号，就是父亲打的江山由儿子来继承，而那个口号被解读成叫做父亲是英雄，儿子就是好汉。所以父亲是英雄，英雄所获得的一切只能由儿子来承担。没错啊，李鹏的女儿说了，大型国营企业必须被他们这样的儿子和女儿掌控。说到这儿我就想起，我们要爱国，我们祖国如何如何，糊涂车子，我还是那句话，糊涂车子，就估计是早上天天吃油条，地沟油吃多了，吃多了地沟油有反应了，怎么反应呢？一定是身体内部反应。所以还不怪您，吃地沟油的油条还是李鹏他儿子他女儿他们这一类太子党干的事儿。他们要不掌控，他们要能够平稳的，就像李根他儿子，当初李根他儿子还失业的，这是给我当时触动很大。我记得我当时上大一上大二的时候，当时这个参考消息登条消息，美国经济很差，差到什么份上呢？李根他儿子排队领救济金失业了，这是给我在我那个时候对我触动的非常大的一件事情。美国总统的儿子能失业，领国家的救济金，失业救济金，那是什么体制啊？所以这篇文章里就提到说，父亲是英雄，儿子是好汉，而这种继承制度，你就得看今天的金三儿了。朝鲜的金三儿是真正秉承了父亲英雄儿好汉，而作为中国来讲呢，现在这招没了，因为现在这招毛泽东的孙子看毛选的时候都倒着看，对吧？正是在这种大的背景之下呢，中国出现了一个特别的东西，就是太子党。所以文章里他说，根据我所知道的资料，薄熙来根本就明白地说，他是一个刘阿斗，要清除以后重新由第二代来控制整个世界，控制整个中国。怎么控制呢？他就要走毛泽东的路线，就要重新回到
平等主义、民粹主义，用红卫兵的方式。史学家用另外一个角度来解释，薄熙来唱红就是回到文革的年代。打黑呢，他说的就更直接了，打黑就是把许多有钱人诬赖他们就是黑道，然后你本身没任何办法去辩驳，你一旦辩驳就打死你。王立军就是做的打黑的英雄，中华人民共和国第一警察。最后扭脸他打了一个大黑，就是他踹了美国人的门槛，扭踹美国人的门槛，回头一刀给他主人劈了。因为王立军是从草根上来的，王立军贼聪明贼明白的一个男人，所以他知道他永远不会跟薄熙来成混为一体的，左膀右臂，到时候薄熙来一定会断臂求得自保。所以王立军明白，我等你断臂，我先给你开了膛，左一刀右一斧。余英时接着讲说，红二代今天呢，在中共的政坛当中呢，到处都是，在军队里呢，同样是这样。所以他再次提到，刘源，刘少奇的儿子，张海洋，张震的儿子，那把他们俩的名字提出来。他说这种情况，大家就可以想象得到，如果作为胡温来讲，你不做得干净的话，到头来你会很麻烦的，因为整个盘根错节，它代表着相当的中共这种势力。这种势力就是爹是英雄儿好汉，这群儿子们是在中共的整个高层当中，军队当中是有相当一部分力量。你不能够把这件事情做干净，到头来扭过脸来他们就做你。所以余英时说，现在这一切都完了，完了之后如果薄熙来再能回首再能出来的话，那就不但是胡温本身了，包括习近平、李克强都将死无葬身之地。你知道中国共产党权力斗争起来是非常残酷的，不是你死就是我活，四人帮的倒台、林彪的倒台都是例子，他不敢再让你复活，如果复活的话，这边就要全部崩溃。中国的史学泰斗直接说得很清楚，所以我就不知道胡哥你心里现在在想什么，在想什么，什么这民主啦，党内民主啦，党内这个啦，摸底啦，选出谁谁谁啦，这帮人是我的啦，到时候你知道谁是谁呀？我就这么说，你知道谁是谁呀？党的体制之下，一个是一个，谁跟谁都不是。作为王立军，在这个体制之下，他可以主动干掉薄熙来。你团派的人物，你周围所有的人物，胡哥你信谁？你自个儿问自个儿，你信谁？你今天的这个那个，当初薄熙来也是这个和那个，一模一样，不找钱。为什么呢？是这个体制造成，你也是这个体制的受害者。这就是我说的，也不是我说的，余英时说得很清楚，这样下去死无葬身之地，你就看着。那文章最后结论他也这么讲，在这种情况之下，薄熙来的案子就不是那么简单了，因为中共第二代也是中共的红二代，所以有他的焦虑。那焦虑就是江山要不保了，因为贫富不均，所以他们的方式就要回到民粹主义。而另外一个方式就是我们外面所传说的认为温家宝所代表的政治改革的力量，而政治改革又不能走西方的路线，也不能三权分立，那改革就是一句空话。不能动的民主自由式的改革，西方式的改革又行不通，这就困难所在。如果这个事情不能解决的话，那薄熙来的案子就不容易有一个很清楚的明确的结论了。所以我认为权力移交问题将是共产党在今年下半年遇到的最大的困难问题，所以集中在案子的定性，集中在薄熙来这件事情上，胡温能否做得彻底。现在看节在周永康身上，而周永康拴的直接代表呢是整个的血债帮，而这一切的一切所
圈在里头的呢，又围绕着这群人要在习近平上台之后做掉习近平。所以你今天胡歌就想到这儿，甚至以把薄熙来当成以简单的杀人的案子处理，就停在这儿了。那余英时说得很清楚，你停在这儿，明儿你们四个就死无葬身之地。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